莫德纳混打高端临床试验海报曝光，要招募受试者。因为目前台湾约有343万人打莫德纳，但只有33.4万人打两剂，等于有300多万人还没打到第二剂。看看打莫德纳民众的进度，最早一批是7月2号，第二剂间隔10到12周，也就是9月19到25要打第二剂。而另一批8月11打第一剂的人，隔12周11月初就要打第二剂。但以目前到货量来看，根本没得打。A Z 或莫德纳不会让我搞的，都可以打，对，有疫苗先打一打，对啊。要不要混打高端？民众反应不一，但临床试验将收案220名20到70岁打过第一剂莫德纳的人做随机双盲试验，一半打高端，一半打莫德纳，预计下周启动，试验后一个月就解盲。这计划9月14通过人体试验伦理委员会，也发函给指挥中心取得同意。临床研究主持人也是台大医师谢思明说，混打研究是一种补救措施，会选莫德纳混高端，是观察到免疫刺激上两种疫苗的蛋白相同，抗原有一致连贯性。第二剂比较简单的说法是直接可以把它，如果第一剂打莫德纳，第二剂可以换成 BNT 了。这个应该是没什么问题，因为这两支疫苗的性质非常的接近。高端可不可以当第二剂，这个倒是真的需要做一个研究了。专家认为莫德纳混打应该还是以 BNT 为优先，认为高端可行性未知。但高端疫苗国际上传来好消息，正式成为候选疫苗，获得 WHO 赞助，将在哥伦比亚进行16岁以上的团体临床试验。对此高端表示还要时间了解，但对民众来说怕等不到第二剂莫德纳，施打间隔如果超过16周，专家说将不清楚保护力，而接下来要等混打高端试验结果作为未来的接种参考。 TVBS 新闻，李亚南、洪俊伟台报道。请订阅、按赞、分享 TVBS News 频道，要开启小铃铛哦。还有，下载 TVBS 新闻手机 App， 随时掌握国内外大事。